昨天南螃蟹，咱这是怎么做？先蒸后炒。先蒸后炒。对。还有这种做法？这样会比较入味，它会比较香。蒸有什么讲究吗？可能跟你们普遍的那个蒸法不一样，放那么一点点水，它本来螃蟹里面就有水，蒸出来之后它水就出来了，里面的肉就非常的干。就这么点就行了。好，直接放里吗？放。放几只啊？你想吃几只我们就放几只。他能放几只我就能吃几只。我们就要给它翻个身，东西就会收入在里面，不用一流出来。真是。相当于拿那个壳当一个小锅了，是吧？对。哎呦，刚才您揭盖那一瞬间香味出来。把姜、蒜和岭南特有的红葱头煸炒出香味，然后放入蒸过的毛蟹一起翻炒。又加豉油了。这才是真正入味的那一步，是吧？哇，闻这个味道。这是海波揭开了昨晚留下的谜底。在粤语中，豉油就是酱油的意思，豉油黄就是酱油之黄，用高品质的酱油加上各种配料精心调制而成。蒸过的毛蟹更加干鲜，在翻炒中不断吸收着酱油的醇香。刚蒸的时候，这个螃蟹的这香味都已经很浓了。对对。然后拿这个豉油一呛，我觉得这个特别适合当一个下酒小菜。在闲适惬意的小院内，伴着微微的海风，我和海波的朋友们一起开始享用美味的豉油黄毛蟹。哇，这小日子，哎呦，我这还挺满的。对，你看都是膏。先吃脚。嗯。上面这个豉油就很鲜甜。我发现。因为我平时不太吃这个大闸蟹，我觉得这肉少，没有那个海蟹肉多。对，但是我今天吃的还津津有味的，因为平时我连吃大闸蟹，我吃这个蟹腿都不怎么吃的。我今天发现这样的一个做法，哎、哇，蟹腿好有味道是吧？好有味道，手指都要吃进去的。对对对对对对。